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上一次我们一起参观了天帝的后花园，发现原来神仙住的地方这么的美丽。那今天我们就来继续感受一下仙境的风采。今天我们要参观的地方呀，是海上的仙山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的游览小巴士现在就要出发了。请大家拿出写给孩子的传奇故事阅读课第1本神话故事，大家把书翻到第25页。海上仙山的传说这个故事一共有10个自然段，你都标记好了吗？开始和老师一起来读故事吧。海上仙山的传说。传说距离渤海东面几亿万里远，有一个叫归墟的地方，这里有5座仙山：岱余、元桥、方湖、瀛洲和蓬莱。每座仙山方圆都有几万里，就像一座小岛一样。刚刚说的这几座仙山的名字呀，有点特别。文文老师再来念一遍，大家可以注个音，把它们给记住。分别是岱余、元桥、方湖、瀛洲、蓬莱。我再读一遍啊，岱余、元桥、方湖、瀛洲、蓬莱。怎么样，你记住了吗？那这里说的方圆呢，就是指面积。每座仙山的面积都像一座小岛那么大。故事里还提到了归墟，《山海经》里有记录过，归墟啊，在渤海东面很远很远的地方，是海中的无底之谷，是一个巨大的深不见底的大沟壑。传说海水和天上的银河都会汇流到这个地方，却怎么也注不满，流不尽。那仙山上是怎样的景象呢？我们来看第2段。仙山上的风光非常美丽，亭台楼阁都是用金光闪闪的金子和晶莹剔透的美玉建造成的。这个晶莹剔透，我们来看看它的意思。晶莹是闪着光亮，剔透是透明透亮的意思。也就是说，亭台楼阁上的玉光亮透明，在阳光下看起来非常的漂亮。生活当中还有很多东西也是晶莹剔透的，比如阳光下的冰雕，晨光中的露珠，甚至我们刚洗完的葡萄，它们呀都是晶莹剔透的。我们接着来看，所有的飞鸟走兽则都是纯白色的，而且个个都有神力，可以飞天遁地。飞天你们肯定知道是什么意思吧？那遁地呢，其实就是在地底下穿行的意思。飞鸟走兽能上天入地，看来这里的动物也不简单呢。那仙山上还有什么呢？这里的果树都会发光，结出来的果实则是罕见的珍珠和宝石。凡人吃了之后就永远也不会生病，更不会变老。这里说珍珠宝石很罕见，就是不常见，很少见的意思。也许它们形状很奇特，也许它们的颜色很难得。读到这里，我觉得仙山听起来比人间美好多了。要是生活在这里，得多幸福呀！不过住在那里的神仙可不这么想。我们来看第3段。但是生活在这里的神仙们过得并不快乐。原来这些仙山没有根基，全是漂浮在海上的，所以大家整日在海浪中颠簸，连觉都睡不好。那什么是颠簸呢？就是一下一下剧烈的震荡，就是你在船上或者在车上一颠一颠的那种感觉。那为什么会这么不平稳呢？
前面说了，海上的仙山呀没有根基，我们可以把根基这个词语拆开来看。先看根，你看植物生长都是需要根的，没有根就会枯萎了。而基呢，你想我们在盖大楼的时候，要在地底下先打好地基，这样楼体才能坚固，不容易塌。那仙山没有根基，也就是跟土地没有连接，所以只能飘在海上。文文老师要是在仙山上，我可能也连觉都睡不好。那5座仙山都漂浮在海上，无法固定，风浪一来，不就会被吹得到处跑了吗？甚至还可能会撞在一起。那有没有什么办法呢？我们接着看第4段。在神仙们的不断抱怨下，天帝终于派北海的海神于强前去处理了。这个字啊，念于，2声于，于强。我们接着看，于强的脑筋转得很快，他立刻带着手下的15只大乌龟前往仙山，并下令：你们每3个为一组，每组轮流派出1个来顶住仙山，6万年换1次班，不得有误。轮流呢，就是轮换着。可能有的同学看他们6万年换1次班，吓了一跳。那怎么这么久呀？因为呀，神仙他们都很长寿。你想想，孙悟空在五行山底下一压就是500年，天上的蟠桃要9000年才熟一次，所以他们千年万年就好像我们几天几个月一样平常呢。我们一起往后翻。自此，仙山终于不再随海浪四处漂流，神仙们的心中踏实了不少。踏实啊，就是放心了的意思。仙山不再晃晃悠悠飘来飘去了，文文老师也觉得踏实多了呢。我们接着来读第5段。可是于强只顾着下达命令，却忘记叮嘱仙人们要定期给乌龟们喂食。叮嘱呀，就是告诉、再三嘱咐的意思。他没告诉仙人们要记得给乌龟喂食，那你猜猜会怎么样呢？我们看后面，看看和你们呀想的一不一样。乌龟们饥肠辘辘，又不敢擅离职守，可以想象他们的日子一定过得很煎熬。饥肠辘辘啊，就是肚子饿得叽里咕噜叫，形容十分的饥饿。你看这个词其实特别有意思，辘辘是象声词，它在模拟车轮滚过的声音。你想，你肚子饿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这样的叽里咕噜的叫呀？而且你有没有发现，它和前面的第2段出现的金光闪闪这个词很像，后面的2个字都是重复的。类似的成语还有怒气冲冲、得意洋洋、白发苍苍等。你可以把这样的成语啊想象成4个英文字母，类似于 ABCC。CC 就是后面2个一样的字，以后再见到类似的成语，要记得把它们积累下来哦。他们虽然很饿，但是后面说他们不敢擅离职守，说明他们虽然饿，但是没有随随便便就离开自己的工作岗位。他们饿的时候还要工作，又不能出去找吃的，所以这里有一个词形容他们的状态，叫煎熬。你看这2个字的偏旁啊，下面都是4个点儿，这呀叫做4点底，表示烈火的意思，就像下面有柴火在烧似的。我们要是被火烤，那得多痛苦呀！所以煎熬就是指受折磨，很难受。哎呀，这些乌龟也总不能这样一直饿下去吧？那有没有什么人会来喂它们呢？我们来看第6段。这天，恰好一个来自龙伯国的巨人来到龟墟钓鱼，他身上披着用100棵大树的树皮做成的斗篷，头上戴着用100根树枝编成的帽子，手上拿着用100棵大树的树干做成的鱼竿，几步就将龟墟绕了一圈。在他眼里，5座仙山不过就是水里的5块大石头。
这个人可太有意思了啊！他的斗篷居然需要100棵大树的树皮，手里的鱼竿有100棵大树捆在一起那么粗，他怎么这么大呀？那故事里已经告诉我们了，因为他是龙伯国来的巨人。传说中，这个国家的人身长30多丈，就是差不多有20层楼那么高，而且他们可以活18000岁。如果你想象不到他的样子，我们就可以一起来看一看26页的图片，把巨人和5座仙山放在一起比一比，再来想一想，你们在山脚下看到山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感觉呢？老师每次在山脚下看到山的时候，都觉得自己特别的渺小。爬山的时候，这种感觉就更明显了。每次爬山都要走好久，还累得气喘吁吁的。可他却走了几步，就把龟墟绕了一圈。我们眼里巍峨的高山，可能在他眼中就只像大石头一样。说不定我们住的房子，在他眼里比小石子还小呢。真不愧是巨人。那如果再仔细观察图片，你会发现乌龟咬上了鱼饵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第7段。巨人兴致勃勃地用一头大鲸鱼做鱼饵，饥饿的乌龟们看到这头又大又肥的鲸鱼，早就把鱼强的命令忘得干干净净，全都争先恐后的去吃。这里说巨人用大鲸鱼做鱼饵来钓乌龟，你可见这个乌龟的个头也挺大的，怪不得能顶住仙山呢。这里又出现了一个词，和我们刚才说的金光闪闪、饥肠辘辘很像，就是兴致勃勃，意思就是情绪很高，很感兴趣的样子。巨人兴致勃勃地钓，乌龟呢就争先恐后的吃，他们争着向前挤，生怕落在后面，那看起来可真是饿坏了。老师还要请宝贝们记住一个词，可以先把它画下来，就是干干净净。这个词呢也很有意思，前面2个字长得一样，后面2个字呢长得也一样，用字母表示就是 AABB。 下一句里还有这样的词呢，我们再来找一找。很快巨人就钓上来6只贪吃的乌龟，他对乌龟身上肩负的任务并不知情，高高兴兴地背着乌龟回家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找到了吗？就是高高兴兴。这个巨人把乌龟全钓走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我们来看第8段。结果当天晚上，因为没有乌龟的固定，带鱼和元桥这2座仙山直接飘到了北极，沉入了海底。有不少神仙在睡梦中被惊醒，急急忙忙地收拾家当离开，那场面真是混乱极了。宝贝们，快把急急忙忙画上吧，这个词就是很着急的样子。是不是又积累到了一个 AABB 式的词语呢？岛又飘起来了，他们急急忙忙地收拾家当，家当就是他们家里的财物。这5座仙山可就剩3座了，这可糟了。那天帝知道了以后又会有什么反应呢？来看第9段。天帝知道这件事之后非常生气，他立刻下令将龙伯国巨人的身高缩小1大截，以免他们以后再造成动乱。即使如此，龙伯国巨人的身高依旧比常人高出很多倍。经历了这次动荡，海上仙山的传说也流传到了民间，人们都对龟墟这个神秘的地方十分向往，还有人号称自己曾经到达过那里呢。小朋友们，这就是龙伯钓鳌的故事。鳌就是古代海里的大乌龟，现在人们也经常用这个成语来形容非凡的事业。据说因为这次动荡，天帝给龙伯国的人降下了惩罚，不断缩减了他们的国土，还不断减少他们的寿命，并且还让他们越来越矮，直到和普通人一样。
先卖个关子，后面呀，我们还会认识一个龙伯国的后裔，他是谁呢？我下次再来告诉你。现在，请把书翻到下一页，我们来看一看28页的读一读，想一想。这个故事改写自《列子汤问》，关于海上仙山的传说流传甚广，以至于后世有不少追求长生不老的帝王派人前去寻找，但是都一无所获。仙山究竟是否存在呢？那可能永远都是个谜了。历史上呀，齐国的齐威王、齐宣王，燕国的燕昭王，秦朝的秦始皇，汉代的汉武帝，他们都曾经派人去寻找过仙山，以求得仙药，想要长生不老，可最终都一无所获。孩子们，你们认为仙山是否真的存在呢？好啦，仙山之旅啊，就到这里。下一站我们要去见一只神奇的小鸟，这只小鸟也很有来历，它是一个小女孩变来的。那它为什么会变成小鸟呢？在它身上又发生了怎样的故事呢？我们往后翻，来看下一个故事：填海的精卫鸟。刚才我们积累了一个成语叫龙伯钓鳌，这个成语呢是用来形容非凡的事业。那现在我们就继续借着神话故事再来积累一个成语，这个成语就是精卫填海。相信很多小朋友也都知道这个故事，但是这个成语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精卫鸟又长什么样子呢？请大家把书翻到第30页，我们一边读一边来想象。填海的精卫鸟。你可曾听说过这样一种鸟？它们长着花脑袋、白嘴巴和红脚爪，个头和乌鸦差不多大，总会发出精卫精卫的鸣叫声，并因此而得名。哦，原来精卫鸟长这样啊！没想象出来的小朋友也可以把书翻到第32页，看一下左上角的图片，这就是精卫鸟。它有着花脑袋、白嘴巴和红脚爪，个头和乌鸦差不多。孩子们，你们有喜欢的小动物吗？如果以后有作文让你写你喜欢的小动物，你也可以模仿这一句，详细的说一说小动物身上都有哪些细节特点，它的个头大小、叫声是怎么样的，喜欢做什么动作等等。这样你也能把小动物写得活灵活现，非常生动，就像真的一样。不过呀，小朋友们要多留心，在生活当中要多多观察，多多发现才行。刚才呢，在观察图片的时候，有细心的宝贝可能也发现了，这张图片中精卫叼着一根树枝，身下是波涛汹涌的大海。大家都知道这是精卫在填海，可它到底为什么要把大海填平呢？我们回到第30页，继续往下看。说起精卫鸟的由来，还与一个叫女娃的小女孩有关。女娃是炎帝的小女儿，她的个性活泼勇敢，对万事万物都充满了好奇心。这一天，女娃来到了东海边，大海是这样辽阔，这样蔚蓝，雪白的浪花涌向沙滩，又缓缓退去，留下了许多闪闪发亮的贝壳。女娃踩着软软的沙滩，兴奋地又笑又跳，可是无论她跳得多高，还是看不到大海的尽头。她又爬上海边高高的岩石，向大海的另一边眺望着，可是她只看到大海与天空紧紧相连，就像是一个整体似的。前面呀，在讲盘古开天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了什么是打量，什么是张望。那今天我们再来收集一个和看有关的词语，叫眺望。
注意，这个眺望啊，可不是跳起来的跳啊，那个跳是足字旁的，而这个可是木字旁的。眺望呢，就是从地势高的地方向远处看。我们经常说眺望远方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因为站得高才能望得远嘛。故事中的女娃就是爬上了高高的岩石来看向大海的另一边。当她看到海和天紧紧相连，就和你们一样，她也变成了一个好奇宝宝，提出了自己的疑问。我们来看一看。女娃撅起了小嘴儿，纳闷地自言自语：真奇怪，怎么从来没有人到过大海的另一边，跟大家说说那里的景色呢？这里啊，有个词叫做纳闷，这个词啊，是感觉困惑不解的意思。女娃有2个动作，充分地体现出了她的困惑。她先是低头，然后开始自言自语。相信大家对这2个动作都不陌生。我们在感到困惑的时候，也经常会做一样的动作。就比如文文老师，我纳闷的时候，不光喜欢低头自言自语，有的时候我还会歪着脑袋，微微地皱起眉头。有的时候我还喜欢上上下下，来来回回地摸自己的头发。你平时啊，也可以注意观察一下自己，或者是爸爸妈妈纳闷的时候都喜欢做什么动作呢？我们说回故事，女娃说的很有道理，为什么从来没有人看到过大海的另一边呢？我们接着来看第4段。那是因为他们全都沉到海底，再也回不来了。我们一起翻到下一页。一个恶狠狠的声音在女娃的头顶响起。女娃抬头一看，竟然是一股浪花在对自己说话。小丫头，你如果不赶紧逃，也会有苦头吃的。女娃倔强地昂起小脑袋，大声说道：不，我才不怕呢，我要亲自去看看。倔强是指刚强不屈服的样子。你有倔强的时候吗？你倔强的时候都会做什么样的动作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女娃的表现是不是跟你们一样。她先昂起小脑袋，大声说：你看她说话的声音也很大啊，我猜她说话的语气应该和我刚才的语气很像，很坚定，声调略高，说的话也既勇敢又自信，不肯向浪花屈服。她说：我才不怕呢，我要亲自去看看。果然很倔强呢啊！孩子们，你觉得小女娃勇敢吗？她面对凶狠强大的大海，不但没有害怕，还表现出了无所畏惧的勇气。那面对这样的小女娃，大海里的浪花又会作何反应呢？我们接着来读第5段。那股浪花愣了一下，然后凑近打量了女娃半天，说道：你年纪不大，口气倒是不小，我倒要看看你有什么本事。天真的女娃听了，立刻找来一段空心的树干，她趴在树干上，双手和双脚都伸进水里，拨动着水花，慢悠悠地前进。一看女娃上当了，那股浪花狞笑着汇聚成一股巨浪，一下将她打进水里。女娃拼命挣扎，但最后还是沉入了海底。这里的狞笑指的是很可怕的笑容。你在看动画片的时候，里面的坏人诡计得逞时，就是这样笑的。浪花把女娃打进了海里，那女娃到底怎么样了呢？现在，请大家来看看31页的图片。女娃掉进了海里，她的手向上伸得老长，好像在奋力挣扎，想要游上岸，可还是不断地下沉。她的身后好像长出了5颜6色的羽毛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们来翻回32页，看最后一段。当她再度醒来的时候，竟然发现自己变成了一只小鸟。她又悲又喜，立刻挥动双翅，
飞向大海的对面。看到一片片洁白的沙滩后，他才知道，原来大海的对面也是陆地。他多想将这个发现告诉大家，可是他一张嘴却只能发出精卫精卫的叫声。精卫鸟痛恨大海夺走了那么多人的生命，于是立志要将大海填平。立志就是立下志向的意思。变身精卫鸟的女娃把填平大海当成了自己的志向。我们来看故事的最后一句话。因为个头娇小，她只能捡起树枝和小石子，但是即使力量微薄，她也不曾放弃，而是一直坚持下来，直到今天也还是如此呢。这里呢，有一个字需要注意，在倒数第3行最后，行走的行字中间放一个金字旁，念衔，衔起的衔，是用嘴含、用嘴叼的意思。春天里小燕子会衔泥筑巢，就是这个字。女娃变成精卫鸟之后没有手，她拿不了树枝，所以呢，她只能捡起树枝和石子往大海里投，希望用这些东西把大海给填平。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。我们经常听到一个词叫石沉大海，说的就是把石头扔进海里，会沉下去不见踪影，再也找不到了。用来比喻从此以后再也没有消息，或者投入的东西得不到回报。这是不是和精卫很像呀？所以精卫这样做也自然是没有结果的。好了，我们接着来看故事后面的读一读想一想吧。这个故事改写自《山海经·北山经》。据《续异记》记载，精卫鸟还有很多别称，比如鸟氏、鸢禽、雉鸟和帝女雀。其中帝女雀这个名字源自于她是炎帝的女儿。孩子们，你们看，这些名字都能体现出精卫鸟的特点呢。有人说这是一个很悲惨的故事，但也是一个很鼓舞人心的故事。海固然很大，可精卫用自己娇小的身体与大海抗衡，体现出他面对磨难敢于斗争、敢于反抗、永不屈服、坚韧不拔的精神，真是令人敬佩。也有人说，我们在自然面前显得十分的渺小，精卫根本就是不自量力，不懂得知难而退。你是怎么看的呢？最后，老师想请你变身小精卫，想一想，如果你是他，你会对大海说什么呢？请把你想说的话写在34页写一写说一说第5题的方框里吧。其实精卫填海和不服输的刑天、愚公移山一样，都能体现出我们民族永不屈服的精神和百折不挠的毅力。今天我们知道了精卫的故事，下一次我们再来聊一聊刚才提到的另一个神话人物刑天，还有另一个和龙伯很像的巨人夸父。在他们身上又会有着怎样令人惊奇的故事呢？我下次再来告诉你。